中共极力隐瞒的惊天罪恶——活体强摘人体器官的真相越来越多地被揭露出来。日前，三位中国大陆医务工作者的亲身经历在网上披露，他们选择把大陆医院实施活摘人体器官的真相说出来，是希望大陆的医疗同行们不要再被中共邪党的洗脑教育所蒙蔽，希望中国人选择良知和正义。10月15号。 明慧王将3名大陆医务工作者的亲身口述经历整理成篇，登出《重拾生命的尊严，重拾医者仁心》的文章。其中，一名大陆知名医院的医务工作者说，他亲眼见过活摘死刑犯器官的过程。那是一名约20岁左右的男青年，当医生在他胸部切取时，他的左小腿还在抽动，取下来的食道组织上有很多鲜血，软软的，还有一些温热。最后。 一名穿着警察制服的人，双手捧起在手术床上的鲜血，啪啪地往死刑犯的脸上撒，做成犯人被处死时鲜血喷溅在脸上的假象。另一位亲历者所在的医院是大陆著名的三甲医院。他说，活体摘取人体器官的手术在大陆的医疗界早就是公开的秘密。他说，麻醉师先给犯人打几枪麻醉枪或是注射麻醉，等一切准备好了。 各个科室的医生们开始非常娴熟地摘角膜的摘角膜，取肾的取肾，割皮肤的割皮肤。人犹如案板上的肉一般，待医生们宰割。手术完成后，法警立即对死刑犯补两枪，造成枪决的假象。医生以救死扶伤为己任。每当回忆起当时的情景，这些亲历者都很难过。他们认为，这种对生命极不尊重的行为，竟能被医学同僚们轻而易举地接受，这是多么的悲哀！ 共产党他在教育这个老百姓的时候，就是一贯的就是这个人是敌人，就可以任意的去杀戮这些人。这种东西长期的给中国的老百姓洗脑，就把良心道德泯灭了。第三位亲历者在大陆知名的肾移植手术医院就职，他的老师是大陆肾移植领域赫赫有名的领头羊。 在海外媒体大量曝光中共活体摘取法轮功学员器官的那几年，这位老师非常抵触和反对法轮功。他曾狂妄地说：“我不怕遭报应。”但是不久，他得癌症死后，他的女儿也得了癌症，他的老伴则因双腿关节疾病造成走路不便。医院很多人都说他真的遭报应了。 中共统治的破坏了一切人们的正信啊，原先中国人是很相信三尺头上有神灵，相信善善莫问恶报这些因果报这些事情，所以不会去做这样事情。但是今天呢，这个中国呢，共产党为了维护他的统治呢，让人只相信钱，所以毁坏了人的一切信仰。明慧这篇文章的作者分析，中共建政以来大搞各种整人运动，混乱人们对是非评判的标准。 不断给人们灌输恶毒而扭曲的观念，彻底打碎了人们心中对生命的敬畏，一次次冲破了人们内心的道德底线。文章说，也正因为人们对邪恶的一再容忍，活摘器官这样的手术才能堂而皇之的在大陆盛行几十年。官方的供体从最初的死刑犯到法轮功学员，再到维权人士、持不同政见者。 而民间的黑市交易、供体来源更是靠坑蒙拐骗、杀人害命来获取，威胁着一个个普通的家庭。活体强摘人体器官是中共极力隐瞒的惊天罪恶。现在有越来越多的活摘真相被披露出来。加拿大国际人权律师麦塔斯及前联邦亚太司司长乔高，经过大量的调查，发表了大量的数据，证明中共活体摘取法轮功学员器官。 另外，总部设在美国的追查迫害法轮功国际组织最近也将调查取证的资料，包括取证录音内容，收在中共活摘法轮功学员器官证据专辑中。内容充分证实了中共活摘长期存在。